，12个人热婚了。啊，小孩子呢，对，操考，有啥物？不大老干啦吼，啊，那个糖啊、细菌一大堆，然后呢就很容易沾一些，有一些病菌就在你头顶上或者在你的身上。那以前的妈妈怎么？哦，好聪明的妈妈耶，就去做一个香香的香包，给它挂在她的身上。那挂在她的身上以后呢，蚊子就不敢来了吗？虫就不敢来了吗？没错，为什么不敢来了呢？因为里面有妈妈的爱心哦。哦，妈妈还做一只老虎，因为老虎啊要保护它的小孩，妈妈才可以去工作哦。啊，为什么呢？所以要讲个故事给你听哦。在好久好久以前，不是有一个虎姑婆，是一个虎大爷。啊，当妈妈到外面去工作的时候，虎大爷就在他家的门口看住了。这小娃娃在家里啊，以前是不可以一个人在家的，可是没办法，现在是不可以一个人在家。可是以前的爸爸妈妈为了工作要到山上去，要到很远的田里面去，那孩子呢怎么办？就在家里待着，妈妈就做一只老虎，捡一只老虎贴在墙壁上，保护着这个孩子。哎，果真呢，啊，果真呢。那我不知道，我们不是在古时候了，他说真的，可是我没有看到啊。那端午节的时候，做一只老虎给孩子带在身上，做什么呢？里面妈妈有爱心。什么爱心你知道吗？妈妈就要用拜拜那个香啊跟粉啊。妈妈来用。哎，对，它会不会发出一个味道？会。啊，妈妈还会再去用一点中药，像檀香啊、墨草啊，把它放在这个香包的里面，它就会不断的散发出一个味道来。香香的。哦，香香的哈，我们闻是香香的，有的人闻哦，不一定香香，不是一定不会是臭臭的，但是它就是有一股中药的味道。这个是中药，一个叫玉记老师，他去中药店配的，传统的放在香包，妈妈的秘密哦，放在里面。那蚊虫啊就不敢靠近。那在这个很热的天气，孩子闻了这个香香的，除了老师跟你讲可以避免有毒的东西之外，其实他们有没有闻到妈妈的味道？有，妈妈的爱心嘛，对不对？那他就很快乐的成长，哦，这是第一个哦。第二个呢，孩子小小的，妈妈怎么保护他的孩子？用一种5色的线绑在小孩子的手背上，在端午节的时候哦，绑在小孩子手背上做什么呢？线长长的，希望这个小娃娃的生命啊，可以活得长长的，长命百岁，对不对？啊，后来的人真聪明了，就把这2个啊，把这个香包里面沾粉的这个袋子啊，再加上那个5色的线结合起来，就变成现在我们常戴的香包的样子啊。除了这个端午节的意义，可以去除有毒的东西，还可以加上妈妈的祝福，长命百岁。老师还要再讲一个鹿港的小故事。鹿港的有没有人来自鹿港？有一个来自鹿港，这个年轻妈妈不知道有没有经历？我最近问我们那个年轻妈妈，还在做这件事情。新嫁娘刚嫁过来的新娘子哦，她就会做很多的香包送给邻居的小孩子啊，小孩子闻到就好高兴，对不对？啊，很高兴哦，他们家有新娘子了。在更早的时候，小孩子就自动去，今年哪一家要娶新娘子啊？端午节到了就到他家去要香包。那以前的那个新娘子，她就会在家先用布，先用这个做衣服的布，这个奶奶的布借我看一下下哦，做衣服剩下来的布，她就缝一个漂亮的香包，在家还没有嫁以前就先缝一缝哈。有的呢，现在的妈妈她不是我们不敢的哈，她就会去买。然后到了端午节的时候都有这个习惯，才会分给人家。所以我做这么多，因为我们家今年新娶了媳妇，这个婆婆比媳妇还要紧张这样子，她自己还有诚意的，就赶快做很多。所以就是要跟大家分享这个端午节香包，真是有意义啊！好，那做这个香包各式各样，有用手缝的，也有用线来绑的，也有用布来包的。其实呢，在这个季节做这个东西，还可以让你的手艺更轻巧一点。只是你没有太多美国时间你看成阴干的点所以我们今天让你体验一下最珍贵的味道的记忆，好不好？气味的回忆。我们就这么快的来完成一个1分钟就可以完成了。但是在完成之前，老师要介绍正式的哦，免得你以为说，老师说谁会做香包啊？你就举手说我会，我这个我已经的这几条音，你口面要把只会哈。
跟各老师学的这个半成品哦，老师要介绍一下，将来你一样学。好，因为我们时间一点点，不能什么都学。我们现在的时候学这个，明年再学一个，后年再学一个，直到有一天你要嫁人的时候，你就什么都会了，好不好？一帅哥你就看准备当帮手哦。好，第一个要有一个袋子，对不对？对。这个袋子要挂在你的身上。如果你的是可以发出一种驱蚊子的香料，你就可以挂在门口，挂在窗户上，挂在书桌前面，挂在客厅，挂在迎宾的地方。身上挂在身上哦，重点是要挂在身上哦。老师刚才想太多了，跟香包没有关系。但是如果你挂一个，像老师看那个《红楼梦》里面的贾宝玉的房间嘛，哦，还有那个林黛玉的房间，古时候的美女啊，帅哥房间，他挂很多香包，老人家挂香包在房间，好不好 ？OK， 为什么？因为我们到年纪一个阶段都会有一个味道。就是那个味道，其实不是臭的味道，而是我们人的身体会有一个味道。但是如果你不断的闻到那种清新的味道，你的感觉啊，你的情绪会受到影响。就像你到一家很贵的餐厅，你就闻到那种特别的味道，其实那个是被制造出来的。像那个禅意啊什么的，就是特别的餐厅，它其实西餐厅它都会用一种气味来吸引你的感觉跟记忆。如果你感觉对了，你就会常常去。那种很奇妙的东西哈，那这个东西挂在你喜欢的任何人的地方，那你就可以放在那边，也可以常常想到，也觉得许的妈妈的味道哈，因为你的蚂蚱娘了哈，我们也不要吃肉啊哈，我们吃这个香这样子。好，那刚才老师讲这个香包有几个主体，第一个就是这个线，对不对？那这个线呢，要接着第二个就是这个香包的主体，这个是粽子形的，这个是什么？南瓜形的。这个是小葫芦型的啦，你看啊，就把它绑啊，它太简单了啦，谁不会呢？这个是什么？老虎啦，这里面2只老虎啦，还有这什么型的？葫芦型。葫芦啦，这个妈妈真是用心良苦啊！葫芦给你福，给你幸福，对不对哈？给你幸福，你看多棒啊！好啦，这个阿美老师就喜欢做一只茄子啊，我你就包秋碟了。讲给你听，秋碟，在端午节的时候假秋碟，为什么？让你活蹦乱跳的哈，我只会那上面充满了活力这样子哦，给它挂一只茄子哦，就知道妈妈对你的希望哦，希望你非常的棒这样子哦。还有老师昨天在家做了半天哦，怎么做都不像桃子啊。让你寿比南山的寿桃，可是怎么做都做不像。后来蔡主任给我一个灵感，他说把那个尾巴尖尖的把它推进去，就变成桃子了，像了吧？像。可是昨天弄这个都怎么像都像草莓，我就是要做桃子，怎么看都像草莓啊。还有一个这怎么看都像很奇怪了哈，就是把那尾巴推进去就会变桃子了哈。重点是在它的好玩，然后那个布重点是在一种回收利用。古时候的人都是用那个不用钱的啦哈。现在如果有人家送酒什么，那个下面的布也可以拿来剪老虎这样子啊。今天要做这个注意听，每个小朋友都要自己做，没有自己做就没得挂了哈。除非你到我家说新娘子你好，我要一个香包饭，你就没得挂了哈。你要用钱去买哈，那就没有意思了。好，第三个。第一个绳子，第二个粽子，第三个什么？这个叫什么？流苏。小朋友讲一遍，这个叫什么？流苏。厉害！什么叫流苏？什么叫流苏？是妈妈脖子上会痒痒的。痒痒的叫做加马菊，它不是痒痒的。原来这个痒痒的，我跟你讲哦。的确让人家不舒服哦，所以你千万不要绑在这里痒痒的，好不好？要绑在不要脱光光穿，好不好？脱光光就不会痒痒的哈。好，这样走路就会风一吹就飘来飘去啊。你要就说劳逸生姿，就这样叮叮咚咚，看起来就比较生动。不然就绑一根棍子在这边就好了，对不对？那就很笨拙的样子哈。这样会让它更优秀完了哈。所以今天老师啊，阿美老师啊，通通帮你们做好了。但是有一个最重要的东西是这个香包，我要让你有一个味道。花这样搓圆圆的，把它放到里面去，然后中间要包香末。就是要老师刚才讲的，古时候那个要让孩子避免有毒的东西靠近它的檀香末。
艾草的粉末，或者是你妈妈现在聪明的妈妈用那个迷迭香也可以包在里面，然后就把它藏在里面就完成了啊。哦，你已经好了哦，来揭开一下。哎，这个是奶奶好棒，你看她比我们呢偷懒一点，她只要一次包了就全部好了。我们等一下要弄10次，最少要3次。我就说奶奶啊，你不要偷懒嘛。但是呢，她还要自己做这个纸板，那纸板老师都帮你做好了，这个叫纸板。然后这个纸板呢，就是这个奶奶好勤劳，剪一个正方形的连续5个，1个、2个、3个、4个、5个，然后把两边的三角形剪掉。然后把它折起来，马上给你哦，就是一个粽子了啊！但是要折起来有时候很难折，像奶奶这边折起来不好折，因为我没有给他们工具，要拿一个尖尖的东西把它画一下，让它在折的时候比较好折。好。